我们今天来维修一台北汽威旺，底盘在行驶当中呢，咯噔咯噔响得非常的厉害，驾驶员呢确实是不敢开了。据说呢，这个异响呢已经响了很久了。我操，你这么也厉害啊！这下支臂都弯了，都要掉了。车主本来跟我说右侧异响的特别严重，没想到左侧呢竟然比右侧还要严重。我操，我得重新加一下，加这我这下支臂踩不起来。我这加急加的不对啊！加这下支臂不行啊！我加急加的位置呢，刚好呢阻碍了我拆2个下支臂。下支臂拆不下来。由于判断失误，我的举升机呢加的位置不对，阻碍了拆卸。真能掉啊！你再看看，走坑吧，你要一点点，它真能掉。这玩意儿。刚才我们大家已经听到我晃动轮胎时候啊，产生出来的这种咯噔咯噔的响，非常的严重。像这种异响呢，非常的危险，响声越大是越危险。是不是响了挺长时间了？这种异响呢是下支臂的球头产生的，下支臂的球头呢直接安装在仰角上，仰角呢又安装在减震器上。我们都知道，减震器是支撑一辆车的支撑一个轮子的一个重要部件。如果这个球头下支臂球头一旦脱落，减震器这个仰角就会与下支臂分开。一旦分开，我们的刹车管就有可能呢被折断，转向呢也失去了作用。所以说呢，下支臂呢是一台车的一个重要部件，它的损坏呢可以直接威胁驾驶员的生命。我们有很多人呢，比如说买车的时候，我们看发动机看变速器，看各方面的，但是很少有人呢去看底盘因为大家很多人呢他也不懂。即使我们把车子买回来，发动机呢和变速器通常情况下呢它是不容易损坏的就算我们国产车呢也是不容易损坏的，因为发动机与变速器技术呢基本都已经成熟了而我们的底盘呢不是说不成熟就算是国产车、合资车、进口车任何一台车子它的下支臂呢都有可能损坏，就它的底盘各个部件能直接威胁驾驶员生命的部件非常多。减震坏了，它也不能这么响就这玩意儿，主要就这个东西，两面这玩意儿。这是坏断了。就这个头，就这个头，你看，这玩意儿一旦露出来，你方向刹车全没了，是吧？你现在轱辘就劈垮了，对吧？所以说，底盘的各个部件呢才是最关键的，特别是转向关系着转向刹车的这些部件，发动机在他们面前呢都不算啥。哎呦我操，这修什么严重如果真正论起一台车的最重要的部件是啥，我可以跟大家说最重要的部件有很多。这头一旦掉手就完了。只要能与轮胎、转向、刹车这些部件能够紧密连接的都要比发动机重要。我们都知道，如果一台发动机损坏顶破天，我们把车停住大不了不走了，找人维修。维修这个价格呢，就算维修价格再高，它也有个钱数。但是像底盘这些刹车、转向、轮胎这些能直接威胁驾驶员生命安全这个部件，一旦出现问题呢，一旦驾乘人员受伤，那就不是小事。视频当中呢，我把下支臂与后减震器呢更换完毕，因为这2个部件呢损坏的非常严重，非常的吓人。139。更换完毕之后呢，我们为了让车主呢省钱，让他呢不用去做4轮定位，我们用米尺
是我独立操作，自己用米尺啊量这个钱数啊，因为实在是没人啊，没人帮我的忙。今天呢，我的2个兄弟啊全没有来上班啊，确实是没办法，我还不好意思呢让人家车主帮我的忙啊。量钱数呢要量很多次啊，每次量完呢都要重新的调整，调整到什么状态呢？基本上钱数呢就是2个前轮的轮距啊，就是后面的轮距呢要比前面的轮距在尺寸上要大0至3毫米左右，这样呢才能保证不吃胎。当然也不是说前数你量准了调整好了呢啊轮胎就不吃胎了，也有很多其他的因素影响。在测量前数之前呢，我们首先要保证啊轮胎的气压是达标的，而且转向球头、支臂球头呢，任何一个球头呢都不允许有松旷啊。再一个就是这种软悬挂的啊，像轿车、面包车，只要不是硬轴的，在测量前数的时候啊，绝不允许架车啊。如果你用架机呢把车子架起来，这时候呢你量的前数呢会不准，与车辆落地时呢的前数啊，它会有很大的误差。490工时费，你给我100块钱吧，590吧。最后呢，收了这位小哥590块，包括2个减震器、2个下支臂，1个中门锁块，再加上1个中门的内扣手。大家可以评论一下这个价格呢良不良心？